林北市英雄会的会长啊，用嘴巴吃香蕉，啊有什么屌的？干你娘，用腋下这才叫高招。Come on， 来，快快！哎，拉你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拉。大哥，等起来再用，等起来再用，干，等起来再用，这啥干你娘，这啥啊？哎呀，你那个。